猫的信。白猫最喜欢蛋黄酱了，只要给它一点蛋黄酱的食物，你说什么它都会听你的。但是它害怕黑色的东西，所以不吃带有黑色的食物。然后黑猫和白猫喜欢的食物又有点不同，给它蛋黄酱的食物的话，心情会变得很糟糕。它好像喜欢钙比较多的东西。心灵，真是笨啊 ！K 终于回答了，我真是笨啊 ！K 待在原地一动也不动的，他凝视着地面，我不由得大吃了一惊。我感觉 K 在那刹那之间，由被发现的盗贼转变了强盗一样。但是我注意到了，他的声音实在缺乏力气。这是老师向 K 说了一个残酷的一句话之后的情节。什么啊？罪与罚。很好，是罪与罚的开头的部分，阿曲都看不懂，只好用消音跟奇怪的声音带过啊。就是教室是不是？废物，不要到学校来，丑女。在桌上写着这些，霸凌嘛，最后一个位置看得出来，被教室。其实教室与之隔阂的那种感觉，不过老师都不管的话，老师真的也怪怪的。In youth we I did love. My soul is was very sweet. 阿水是不是不应该现在念个英文啊？是盗墓者一边唱着歌一边挖墓的场景。嗯，恶灵退散，超简单，灵符制作的方法。小刚，不是。你教我制作灵符的方法吗？不是。好啊，首先准备好纸和笔。用这个笔记本上面的行不行啊？博士，可以。灵会对照于灵符，不管是怎么样的灵符都会感到害怕的。啊，这样啊，灵也有意外的一面呢。好，纸和笔都准备好了，就可以开始下一步了。在灵符上写些什么才好呢？嘛，这个嘛，先在正中间画一个圆，然后在里面画个三角形，在下面画上一个五角星，之后在上面写一个 Y。原来如此，但是这样真的有效吗？没关系的，最后只要在纸的最上方写上灵符就行了。啊，这样啊，这样就能向灵传达这是一张灵符，或许这样让他。害怕了，没错。要说是为什么的话，灵会对灵符，不管是怎么样的灵符，都会感到害怕的。你当鬼是白痴啊？我觉得鬼看你们才是白痴吧。哦，阿曲最讨厌这个了，这根本就是脑筋急转弯嘛！恐怖学校的七大不可思议，你知道关于夜晚的学校出来的妖怪的传说吗？有一个因为被欺负而自杀的女孩子的幽灵，是会在夜晚的教室里走来走去的。她生前好像是坐在最后一排的最左边的位置哦。这个女孩子会袭击在晚上进入学校的人，好像是为了增加同伴。但是看见她的身影的人都不在了。要说这是为什么的话，反正。是个漂亮的妹子，阿曲，其他的都不管哦。这里是我的家，月亮和太阳一定是一对的。月亮使白猫驯服，太阳在指示时间的东西中。什么东西啊？只要没有哥哥的话，肯定就能活得更好。就我一个人的话，总能活下去的。像那样什么都不知道，连自我都没有，动物一般的人，根本不能说是活着吧？我便开始这么想。那种东西已经不能再说它活着了，在我心中和死了一样。把已经死掉的人杀掉，又有什么错呢？我在脑海中想象了无数次把哥哥杀死的场景，想了各种杀掉他的方法。没有哥哥的话，就能有自己一些自己的时间了，伙食费也会变得充裕。没错，
只要没有哥哥的话。我反复感受那种感情之后，它逐渐超越愿望和想象，变得更加现实，感觉就在身边一样，对哥哥抱有的敬爱变得激烈的厌恶感和憎恨，我变得非常的矛盾。只要没有哥哥的话，只要没有哥哥的话，只要没有哥哥的话，我高中辍学了，一心去打工，父母留下的存款快要见底了，支付每日的生活费、房租、电费越来越难了。看到哥哥也要花钱，每天只要为了便宜的月薪劳动着，从早到晚一直劳动着，打完工回来晚上也要一直陪在哥哥的身边，自己的时间就算一点点也挤不出来，连回到学校也无法做到，就这样过着每一天，我觉得我都要疯了。哥哥那最后一句有意思的话都没说，我虽然非常有耐心的和他讲话照顾着他，但他不仅不记得我，还每天紧接着我发狂，让他吃饭也非常的辛苦。我渐渐开始讨厌起了这样的每天，几次都想要从这个世界逃出去结束性命，但是有一个人绝对不会原谅这种事的。要是我不在的话，哥哥该怎么办呢？每次我都会这么想着，什么都不知道的哥哥的眼神看着我，使我无法逃脱，真是讽刺。哥哥现在束缚着我，使我无法离开。所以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？发生了车祸是不是？还是怎么了？为什么父母亲都不在了呢？便利超商欸，收银站暂时停止该怎么办呢？帮忙啊，写着收银台，不能偷钱吗？应该是不行啦，趁着没人的时候拿个一块两块也是犯法的哦。废弃的饭团请尝一个呗，有鲑鱼、炖仔鱼加蛋黄酱、昆布芥末和昆布四种，红色标签是鲑鱼，芥末在最右端。蓝色才对，是不是？昆布是从以前开始就被认为是日本的长寿食物，是含有矿物质和纤维的健康食物，含钙量是约牛奶的六倍，食物纤维是大豆的五倍。是我欸，从这里拿了齿轮吗？猫咪去哪里啦？咀嚼着什么？要直接给白猫饭团吗？给了白猫饭团，它最喜欢钙多的东西，所以我刚才
曲一直卡关很久，原来是他的选项的问题哦。否，这跟机少女当初在跳窗的时候一样，要播了海苔只给白猫米饭和配料吗？是啊，因为他讨厌黑色的东西，然后他喜欢吃蛋黄酱。几巴几巴几巴，白猫美美的吃下只剩下配料和米饭的金枪鱼饭团。白猫交出了什么东西？得到了月亮模型的齿轮，所以去放时钟这边是不是？装上去啊！月亮形状的，把月亮模型的齿轮安装到钟表上了，开始动哦。是开头的那个声音，时间变暗了呢。哦，人偶挡住了调查不到桌上。你走开啦！哎，黑猫哎！是，叽吧叽吧叽吧，黑猫美美的吃下了昆富饭团，交出了什么东西？得到了钉锤。不是这样吗？那现在是要用钉锤破坏壁钟吗？是。得到太阳模型的齿轮，扔掉了没有用处的钉锤。装上去，这样就变成白天了，是不是？哦，哦，不对，变成黄昏了。哎，不一样哦。有预的计划本，这周六的依然上还什么都没有写。有个坐在椅子上睡觉的人哦，所以现在呢，哎，有人了呢。店员在这边似乎没有注意到这边哦，所以我们要去反复交换着两个齿轮去这个房间做些什么事吗？这边没有事，所以晚上的时候，哦，在上课呢。调查大家都没有反应，哦，很好，所以这时候才要调到晚上的部分吧？原来是这样。在没有齿轮之前，所有的景物都还没有出现。调上了景轮之齿轮之后，开始出现了各个场景了呢。这是安诺啦，我不要跟你们一起玩，你们。冷静啊，是怎样啊？哎，弟弟在上班，可是我们拿不到那边的东西哎。
有张笔记，星期六要干的事情，九点要去医院陪哥哥，两点要开始打工，买蛋黄酱、青花鱼罐头、牛奶。防止忘记，要先在预定表上写着。箱子上锁着密码锁，怎么会知道是什么东西呢？所以是要反复的去安装上这些模型，是不是？日复一天的感觉。什么都没有写啊。不会纸跟笔就是要去做灵符的东西吧？然后我们刚才晚上的时候有看到一个女孩子的身影，要做灵符吗？是。先把圆环三角形阿徐画错了，是不是？看来并没有发生什么，看来书写上的情报是不可可信的。哦，所以我刚才是对的，是不是？只是错了。哦，好吧。这样会有什么反应吗？哦，所有人都驱散了呢，大家都围过去了，这是发生什么事啊？得到数字的纸片，原来是这样啊。258，哦好，其实阿曲的记忆力还是可以的嘛。然后装回去，第一次就成功了，可是阿曲没有认真看。没有认真看那上面的那些东西。嘿，58，确定，打不开。果然肖邦玉写上去，阿曲写错就会死，是怎样啊？9点、2点是牛奶。重新写了计划，这样应该就没错吧？转到了晚上。Thank you.
有事要去处理，但是这有这么多人排队，真是的，玉君也没有来。我可以帮忙结账啊。要改写收银台的文字吗？所以，哦，是。这边就是需要一个神奇的小 BB 跟一个厉害的时钟，这样我们就会有把收银台改写了，停止收银。原来如此，这样就不会有店员了。得到不知道是哪里的钥匙。哎，钥匙，我怎么不记得我这钥匙可以去开哪里呢？嗯，他桌上的那个不见了耶。打不开某处的钥匙，钥匙柄像心脏的小小的钥匙，到处都生锈了。好吧，箱子打开了，里面放着像笔记一样的东西，得到了隐藏通道的笔记。原来是这样啊，那这个又是什么呢？嗯，东九南三。找到了隐藏通道，果然就是东九南三嘛。那下去咯。这又是哪里啊？诶，被看不见的东西挡出了去路，是需要钥匙吗？插上钥匙。哦，打开了，听见了开锁的声音，往前进吗？哦，弟弟，这是所谓的那个仪式之间吗？哦，弟弟还蛮可爱的嘛。哥哥，你来了。是啊，我来了。到底是刚好现在仪式都准备做完了，省得我去接你了呢。又要杀我是不是？好吧，永别了，哥哥。女主角出现吗？诶，钟声，还是我们要进入礼堂啦。也不错。给我到此为止。你看吧，女主角出现了。呀呵，干嘛啊你？你是打算背叛我吗？背叛？你在说什么啊？我只对自己忠诚哦，我只是突然改变了一下想法罢了。你哥哥借我了？啊？你说什么？那我的愿望该怎么办啊？谁管你啊？我们走吧，乌黑成军。哥哥。卷进去了吗？哦，
结果是兄弟两个人都卷进来了。女主角呢？